清明回老家扫墓，我爸昨晚喝酒摔了腿，给我奶上坟的任务就落在了我肩上。我奶去世早，那时还实行土葬，她的坟墓就在这座小县城北边的山坡上。那时的坟墓连个墓碑都没有，我只能凭着模糊的记忆摸索着寻找。雅树中间，应该就是这个了。我把装有纸钱金元宝的袋子往地上一扔，跪下就开始哐哐磕头。奶呀，保佑你孙女成功上岸吧。奶呀，我给你送钱来了。你没事就去听个曲儿喝个茶。奶呀，你要是泉下有知，就保佑我给你找个帅气的孙女婿吧。絮叨了一堆，最后这个才是重点。大学4年，毕业1年。我连个男朋友都没有，看着邻居家的小公猫都觉着眉清目秀。然而，我奶她似乎真的显灵了。磕完头，我刚直起身，视线里便出现了一道身影。男，身高腿长，宽肩窄腰，那张脸绝对标致。帅哥手里拎了一大袋纸钱，他缓步走来，一脸困惑。你给我爷磕头做什么？我怔住了。你爷？男生将装纸钱的袋子扔下，俯身拔去坟头杂草，似乎猜到了什么，轻笑道：上错坟了。我没应声，仔细看了看周围，又觉着似乎有点陌生，可能是真上错坟了。我连忙道歉，然后拎着一袋子金元宝逃走了。开车绕着小山坡转了一圈，我又回来了。好像，没错啊。看着远处坟前那道烧纸的帅气身影，我疑惑地掏出手机给我爸拍了个全景视频，是这吗？我爸秒回，对，绝对没错。你奶坟前是谁？他孙女婿，眼神还挺好。我没回，收起手机，又扛着金元宝走过去了。帅哥给我奶烧了挺多纸钱，风一吹，到处都是纸灰。帅哥，我走上前去打招呼，似乎是你上错坟了。他愣了一下，左右看看，然后掏出手机录了个视频，应该也是发给家人求证。1分钟后，他手机震动了一声。帅哥扫了一眼，瞬间蹙了眉，然后稍显局促地看向我，不好意思。他指着我那一兜子金元宝，这个能卖给我吗？我盯着那张脸出神，反应慢了几拍。啊，不用，你都拿去吧，反正你都替我给我奶烧过了。帅哥似乎觉着也有道理，低声道了句谢，便拎着袋子离开了。眼见着汽车行远，我又蓦地后悔了。猪脑子，借口要他1块钱，顺势加个微信也好啊。坟前纸灰几乎都被风吹散，我跪下来，又开始咣咣磕头。奶呀，你再保佑保佑我，让我俩发展一下。我奶当然不会回应我的，只有山坡上徐徐吹过的风。祭拜完，我准备上车离开。然而，上车，开火，没动静。我爸新提半年的车子居然无故失灵了。扫了一眼旁边的坟圈，我后背一凉，连忙继续尝试，还是打不着火。心凉了半截，正准备给我爸打电话时，远处迎面驶来一辆黑色轿车。我连忙跑去路边，挥手将其拦停。车窗摇下，我的心却忽然砰砰乱跳。又是他！这一刻，我开始相信我奶在天有灵了。说要个孙女婿，马上就给我安排了。我的车打不着火了，你能帮我看看吗？我裹紧了外套，努力让自己显得娇弱可怜一些。可是摇下一半的车窗里，我隐约看见了自己的倒影。裹紧的贴身外套让我看起来像一个圆粽子。我瞬间撒了手。帅哥很热心，但是没什么用，车子依旧摆烂罢工，怎么都打不着火。天公不作美，又开始下起了小雨。没办法，只能让我爸打电话叫拖车了。乌云渐渐蔽日，天色阴沉了几分。在这到处是坟的小山坡上，我有点怂了。你能陪我等一会吗？我爸说他马上给我叫拖车。帅哥蹙眉，帅哥不太理解。于是我小心翼翼地解释，阴天，下雨，坟圈子。
我有点怕。帅哥好看的眉梢终于舒展开，点头同意了。他将车停在路边，我开门坐在了后座位上，开始微信轰炸我爸。我爸回得很敷衍，知道了小祖宗，拖车马上就去。让我女婿先陪你一会。车上无聊，帅哥开了轻音乐，开始没话找话。你家是这里的？我连忙点头。我生在这个小县城，也长在这里，直到大学考去北京，毕业便留京工作了。没想到他也是，不过他大学考在天津，毕业后去的北京。我瞬间来了兴趣，你上学时在几中？3中。我也是。在我的刨根问底下，我发现我们上学时居然同校同级。问到名字，他应道季晨。季晨，好熟悉的名字。我思索半天，颤抖着问道，季晴天是你？他在后视镜里注视着我，那双眼弧度柔和好看。我大概知道他是谁了。我高中数学老师季晴天的孙子季晨。依稀记得当初上学时，数学老师怒斥，说我这样又不勤奋又乖张跋扈的女孩子，长大以后肯定嫁不出去时，我仰着下巴反驳他，那我长大就嫁给你孙子，天天欺负你孙子，揍你重孙子，气死你。往日的戏言与后视镜里那双桃花眼相映照，真是要命。我坐在后座愣了好久，直到前座的季晨出神，我也时常提起你。呵呵，是吗？我尬笑着应和，心里却道，我当年动辄把他气得半死，只要上我班的课，这位老爷子必须随身带着速效救心丸，当然会时常提起我了。讪笑一声，我客套道，哪天我去看望一下他老人家，反正他的坟墓应该也在这山坡上，搞不好还和我乃是邻居。季晨怔了一下，笑着说好。接下来又是一阵沉默，沉默是今日的康桥。再后来，我爸找的拖车终于缓缓驶来，我松了一口气，连忙告别下车。不过这次我没忘记要微信。至于理由吗？我说哪天我去看望一下季老师。季晨很痛快地加了微信，并叮嘱我回去路上有事给他打电话。不愧是那古板老爷子的孙子，真是正直体贴又好看。当晚我思来想去，还是给季晨发了微信，委婉地约他明天吃午饭。然而我被拒绝了。季晨道了歉，说他明天有事，还说我们可以回京再约。行吧，我懂，成年人的世界，没有明确的同意就算是拒绝了。我悻悻地钻进被窝，只觉着眼睛刚闭上，便被我爸从床上拽了起来。天亮了，这一定是个灵异事件，我明明刚闭上眼。我被他拖进厕所，手里被强行塞入了极好的牙膏。洗漱、化妆、相亲。我爸从牙缝里蹦出这6个字。昨晚回来，当他得知视频里的季晨不是我男朋友，就是个上错坟的路人后，硬是连夜给我约了个相亲对象。造孽啊！上午9点，我坐在咖啡厅临窗位置，明明是在等相亲对象，可满脑子都是季晨那张脸。早知道这家伙长大以后这么帅，当年真和季老爷子定个亲了。正出神，身后玻璃门拉开，有人进来。我转头去看，却瞬间愣住。季晨，目光在那张脸上流转过后，又朝下移动几分。我人傻了，他这是什么打扮？豹纹衬衣，紧身黑色长裤，豆豆鞋。讲真，我生怕他下一秒给我摇个花手飞过来。我愣神的片刻里，季晨也望了过来，四目相对，这人怔了一下，转身便走。季晨，我吼了一声，然后飞快地跑过去，拽住他袖口，将他上下打量一番。我想起昨晚他委婉的拒绝，隐约猜到了什么。你是来相亲的？季晨怔了下，你也是？我缓缓点头，心里却在狂喜。明天一定去给我奶烧个别墅，这奶奶能处，有孙女婿他真给送啊。
然后季晨僵着身子被我拽去了桌前，脸一路红到了耳根。我笑吟吟地注视着他骚气的豹纹衬衣。所以你是不想相亲，所以故意这样打扮的？季晨握着水杯的手收紧几分。我不太擅长拒绝女生，想让她主动提出不合适。我笑了，这脑回路果然符合当初那个一心只读圣贤书的学霸人设。我正幻想着如何拿下季晨时，玻璃门再度被拉开，有人风尘仆仆地走了进来。我定睛去看，却瞬间怔住。表姐，我这表姐长相明艳，性子跋扈，可以说是我多年的死对头。相亲也能遇见，真晦气。她站在门口扫视一圈，最后目光定格在了季晨的背影上。随着他的走近，我紧紧蹙眉。又要来抢我男人，这种事他可不是第一次做了。我的初恋男友当初忽然开始冷暴力我，而后直接玩失踪，而最后我是在表姐床上找到他的。此时此刻，表姐径直走到桌前，却是看也不看我一眼，掏出手机对着季晨比对了一下。你是季晨吧？我是周阿姨介绍来相亲的。桌对面季晨也愣住了。这时咖啡厅里又进来一人，是一位穿着黑色外套的胖子，微秃。他环顾一圈，径直冲到了我面前，紧紧握住我的手，掌心浸满了黏腻汗水。苏扰对吧？抱歉，我来晚了。我人傻了，我乃这显灵明显有点业余，男人是给我送来了，结果却送偏了。我还没缓过神，便被真正的相亲对象拽去了邻桌。坐下后，我朝季晨那边扫了一眼。这位高冷学霸此刻正襟危坐，穿着身招摇又骚包的豹纹衬衣，看起来不自在极了。而我对面的男人开始了热情的自我介绍，他叫张启林，今年38，有车无房没妈，身高170，存款18000。对方太热情，我只好也好认真地回答我的概况。原本我还劝自己不能以貌取人，说不定对方有什么优点呢？可简单的交流下来，我没发现他的优点。他倒是想占我便宜。在他隔着桌子用脚尖蹭我小腿时，我没忍住，一杯咖啡泼了过去。起身离开，路过季晨时，我瞥见这位一脸生无可恋的小可怜，于是心软帮了他一把，示意季晨起身，而后我挽上他手臂，转头看向对面，脸上堆笑。不好意思表姐，这次你晚了一步。其实季晨是我男朋友，我和他赌气才来相亲的，但是现在我整个人都倚在季晨身上，却意外感受到了他微微僵直的身子。表姐愣住了，由于愤怒，那张好看的脸甚至微微扭曲。但是很可惜，我没给他任何施招的机会，直接挽着季晨离开了咖啡厅。出了咖啡厅，季晨低声道谢，一副如释重负的模样，真是个书呆子。在季晨的邀请下，我陪他去买了身衣服换上。这人是天生的衣服架子，简单的白衣黑裤，穿在他身上也依旧出众。付了钱，在我琢磨着要如何才能和他进一步发展时，季晨忽然若有所思地盯着我，能不能帮个忙？你说。一瞬间，我脑中涌出了许多猜想，比如借他钱，帮他搞定我表姐，甚至想到会不会要让我去给季老师上坟。但我唯独没想到，他想请我假扮女朋友，应付家里。我特痛快地同意了，反正季老师不在了，他家里人也不知道我。更何况，这可是个拉近距离的好机会。假期有限，明天便要回京了。于是我们简单商讨后，决定今天就出发。就现在，去隔壁商场买了些营养品，季晨开车带我回家。路上，等红灯时，季晨单手搭在方向盘上，转头瞥了我一眼。紧张吗？我摇头，实话实说。又不是真要见公婆，怕什么？季晨笑了。下一刻，他的声音和着车载音乐传来，不甚清晰。
万一以后变成真的了呢？脑中一片空白，这句简单的话，我在脑海中反复咀嚼了无数次，然后真就紧张了起来。就是的，万一以后我真搞定季晨了呢？那这次岂不就是真成了我第一次见家长了？就这样，站在季晨家门口时，我紧张的腿都软了。在他抬手准备敲门时，我腿一软，而季晨反应特快，手一抬，及时勾住了我的腰。腿更软了。季晨低头看我，勾了勾唇，那双眼笑意盈盈。怕了？我嘴硬摇头，然而话还没来得及说出口，便见他笑了一声。来不及了。话落，季晨抬手敲响了房门，我瞬间推开他的手，绷紧了身子，挺直背脊，并拢双腿，努力做出一副端庄优雅的样子。然而，我所有的伪装，都在看见开门人的那一刻，瞬间瓦解。门开，一名老人站在门口，脸上满是笑意，显得亲切又和蔼。而这份慈祥，也终止在了看见我的那一刻。四目相对，对方瞬间愣住，脸上笑意一点点敛去。苏扰，我目瞪口呆，怔怔地说不出话来。季晨不说他爷过世了吗？前几天还去上坟来着。我慢吞吞地转头去看，却见季晨握住我的手，笑着看向季老爷子。爷爷，你不是总提起苏扰吗？我把他给您带回来了，以您孙媳妇的身份。季老爷子盯着我看了半晌，最后勉强侧身让开位置，闷声道：“先进来吧。”路过老爷子身边时，我依稀听见他低声责骂季晨：“把这小祖宗带回来，你是嫌你爷爷活太长吗？”可是我循着声音抬头去看，却隐约看见季老爷子微微扬起的嘴角。我怎么感觉有戏？我战战兢兢地进了屋，心乱如麻。但是转念一想，当初被我几次三番气得要死的是季老爷子，要心乱也该是他心乱才对。想到这里，我又放松了些。进了门，一位围着围裙的老人从厨房里快步走了出来，手里还拿着锅铲，笑容特慈祥，应该就是季晨的奶奶了。姑娘，快进来坐。季晨刚才在电话里说你最爱吃红烧排骨和清蒸鲈鱼，我刚去菜市场买的，马上就做好了。我却愣住了。季晨，怎么知道我喜欢吃的菜？正出神，奶奶便叮嘱老爷子和季晨陪我去客厅聊天。季老爷子很乖巧地应了话，却始终绷着一张脸。客厅，我坐在沙发上，努力让自己平静下来，然后端着笑脸抬头去看。季晨，奶奶性格真好，一看就温柔又慈祥。季晨怔了下，却是笑而不语。他不语，季老爷子却接过了话茬：“丫头，你这是拐着弯的说我脾气不好呗？”我接过季晨递来的温水，喝了一口。当然不是了，老爷子，我可没拐着弯说。季老爷子一口茶水喷了出去，扯起一张纸巾擦身子。季老爷子反被气笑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张嘴还这么利索。我对着笑，客气道：“季老师也是风采不减当年。老爷子当初教书的时候，在学校地位极高，但从不拿事，经常和我们开玩笑，和同学们关系都十分亲近。”行了，季老爷子大手一挥，彩虹屁就不用拍了。给我讲讲吧，怎么就真把我这宝贝孙子给祸害了？讲讲。我愣了，转头去看季晨。计划里也没说过这步啊。收到我求助的目光，季晨立马替我接过了话茬。上学的时候，你一训他，他就跑来欺负我。季晨坐在沙发上，穿着我刚陪他买的白衬衣，纽扣解开2颗，一本正经的编瞎话。欺负的多了，毕业后我俩就情难自禁，惺惺相惜了。我险些被自己的口水呛死，这都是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这边震惊着，季老爷子那边已经开始掰着手指头数了起来。好家伙，你们这是搞了多少年的地道战啊？
我嘴一向比脑子快，笑眯眯地应道：这不是怕消息太刺激，您接受不了吗？毕竟，当初的誓言我一下就实现了一半。听闻这话，季老爷子瞬间眯了眯眼睛，重心一下子转移到后几个字上。怎么？你还真想以后打我重孙子？这老头子记性还不错，这么多年了，居然还记得我当初那段激情澎湃的话。聊了两句，季老爷子起身去了卫生间。厕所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隐约听见里面传来了老爷子哼着小曲的声音。这老爷子似乎心情还不错。客厅里只剩下了我和季晨，我揪住他袖口，问了我最关心的问题：你不是说你爷爷去世了吗？季晨低笑，烧纸的那是我姥爷，他比较重男轻女，但我姥后来因为身体缘故不能再生了，就只有我妈这一个女儿。所以从我记事起，我姥爷就一直哄着我也叫他爷爷。他性子倔，家里人又觉着只是一个称呼问题，就没在这事上反驳他，我便一直这么叫了。原来如此。开门那会，吓得我心脏都快跳出胸口了。客厅里极其安静，老爷子半晌没出来，气氛有点尴尬。我便扯季晨衣袖，没话找话。你刚刚为什么要那么说？瞧瞧，在心上人面前，说话都不自觉地软了18个度。如果换成旁人，我大概会温柔地问候他是不是有毛病。对视的那一刻，季晨勾唇笑了下。我前面说的也算是事实吧？这倒是。那时候被季老爷子训惨了，我就会偷摸的去拿季晨出气，比如偷偷给他轮胎撒个气，给他桌洞里扔点瓜子皮等。但是我都是背地里做的呀，他怎么会知道？可能是我眼底的疑惑太过明显，不等我开问，季晨便主动解释。其实每次我都知道是你，你做事向来粗心，要么被我同学看见了，要么是被我看见，要么就是把你的学生证落在我座位上。季晨揉了揉眉心，一脸无奈。我就是想不知道，都很难。我大为震惊，亏我这些年都一直以为我那些暗地里撒气的行为做得天衣无缝，原来早就露馅了。而且当年的季晨根本就还没长开，那时他晒得有点黑，又常年戴着黑框眼镜，头发略长，微微挡住眉眼，很难让人对他的外貌留有深刻印象。而现在，我瞥了他一眼，侧脸都帅得我腿软，腿一软，手也跟着软。刚刚端起的水杯晃了下，温水瞬间洒到了身旁的季晨腿上。啊！我惊呼一声，下意识地扯起纸巾替他擦拭，然而纸巾都蹭上去了，我才意识到这位置有点尴尬。更尴尬的是，当我拽着纸巾的手僵在其上方的那一刻，季老爷子忽然悄无声息地从卫生间出来了。这老爷子和当年一样，走路都没声音的。六目相对，我尴尬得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于是我适时地怂了，把纸巾往季晨身上一扔，我开始甩锅。你自己擦，不就洒你身上一点水吗？我一个女孩子帮你擦，多不方便。说完，我坐直了身子，还不着痕迹地与他拉开了些距离。季晨捏着纸巾愣神，我抽空瞧了他一眼。帅哥就是帅哥，眼尾的几分无辜都那么戳人，我又有点不忍心了。不过季晨奶奶这时刚巧拿着锅铲出来，问我吃不吃葱花香菜。我应了一声，连忙跑进厨房帮忙了。初时奶奶一直把我往厨房外赶，后来拗不过，也只好由着我了。我在厨房打下手时，听季奶奶讲了许多关于季晨的事，比如他高考后父母离异，季妈妈改嫁外省，而继父虽在本市，却整日醉心工作，鲜少回家。比如季晨上学时有一个暗恋的女孩子，日记本写了一本又一本，但是从不肯给人看。季奶奶握着锅铲，转头看我，眼底笑意氤氲，姑娘啊，
我一见你就知道，他上学时候喜欢的那个女孩子，一定是你。我怔了2秒，然后装作害羞的不说话。可实际上，我心里酸酸的。季奶奶根本就不知道，其实我和季晨上学时，几乎都没怎么说过话。那个让他这位学霸写了一本又一本日记的姑娘，怎么也轮不到我。这顿家宴，总体来讲结束得很圆满。当然，除去席间季老爷子那张故意板起的脸。其实我原本还有些担心，老爷子会不会算旧账，不同意我这个孙媳妇。直到我偶然听见季奶奶和她的低语：“你个死老头子，之前不是总捣鼓你这位学生吗？现在成了咱们孙媳妇了，你还板着张脸，给我咧嘴笑。”然后后半场季老爷子脸上始终挂着一副僵硬的微笑，直到送我离开，这老爷子都是扯着嘴角，皮笑肉不笑的温柔说道：“走你。”然后关上了大门。我和季晨对视了一眼，哭笑不得。季晨送我回家，而我本着近水楼台先得月的想法，约他明天一同回京。他同意了。我们县城离北京不算特别远，季晨开车回去，而我上坟开的那辆新提半年的车，其实是我爸的。所以，在我主动出了一半油钱的情况下，我蹭着季晨的车回了北京。一路上，我拽着他东拉西扯，本以为能就此拉近距离，结果白扯。尽管我帮他一忙，替他应付了家里2位日日催婚的老人，回京后，我们还是各自投入到忙碌的工作中，很少联系了，只有偶尔会问句早晚安，然后聊天页面又趋于平静。直到有一天下班时，我刚出公司电梯，便接到了季晨的微信电话。我有些意外，连忙清了清嗓子，接通。意料之外，季晨居然是托我陪他逛街，帮他选一款送女领导的礼物。电话里，他语气微微局促：“上次的一个项目，我领导帮了我不少忙，想送个礼物表示感谢，但是又不太会给女生挑礼物。”不等他说完，我立马热心地应了下来。半小时后，我们在约好的商场碰面。大概半月没见，季晨似乎瘦了些。他快步走过来，却又在开口时停顿了几秒，最后只低声道了句谢。我摆摆手，先打探重要信息：“你领导他年纪是50出头，具体不太清楚。”我松了一口气，还好50多岁了，不是那种30出头有姿色有钱又对小鲜肉感兴趣的女强人。得到了我满意的消息，我开始拽着季晨在商场里转悠，帮他挑礼物。路过一家珠宝店时，我被门口橱窗里的一条项链吸引了视线，做工精致，造型别致，每一处做工都格外符合我的审美。但是扫了一眼价格，5000出头。在这座国际都市里，这个价钱对于有钱人来讲不过是一顿饭钱，但对我这个苦逼北漂而言，属实有点贵。所以目光停留了几秒，我便不着痕迹地收回了。逛了一圈，最后选了一款香水，香调清新淡雅，不太会踩雷，又较为小众。季晨说，他领导虽然年过50，但平日里工作雷厉风行，私下里也是一个十分精致考究的人。而且季晨和同事去领导家里做过客，他似乎喜欢收集各种香水。选完香水出来，我已经出了一身汗。好家伙，当年高考填志愿时都没选得这么认真，生怕选错款踩雷，影响季晨。选好礼物，季晨为表感谢，非要请我吃饭。最后选在商场里的一家铁板烧，前面要排5桌。我们坐在门外等位时，季晨去了趟厕所。再回来，季晨手里多了一个包装精致的购物袋，并将其递到了我面前。打开看看。我抬头，有些错愕。我一头雾水，接过，打开，里面是一个饰品盒，而饰品盒里是一条做工精致的项链，正是我刚刚多看了几眼的那一条。心跳莫名的加速了几分。
季晨站在椅边，俯身看我。刚刚见你挺喜欢的。我捏着项链，久难回神。最后默默地抬头看他，这是表白礼物。话一出口，我就又有点后悔了。我这人永远是嘴比脑子快。季晨被我问得耳根一红，轻声道：“算是你陪我回家演戏，帮我挑礼物的感谢礼。”我在心里将他这句话反复咀嚼了几遍，恍惚明白了，这话约等于否认我刚刚的傻子问题。心凉了半截，我也从刚刚的错愕与惊喜中回过神来，扫了一眼盒中的项链，我合上盖子，起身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，我陪你去退掉。然而，季晨怔了下，没说话，却径直抢过我的背包，打开，塞了进去，并在我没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当着我的面把票据撕了。我人傻了，这是什么霸总操作？送你的礼物，收下吧。票据撕了，不能退了。季晨勾了下唇角，语气温和，却又不容反驳。我怔怔地盯着他掌心那堆碎屑，有转账记录的话，应该也可以退。我用的现金。我正愣神时，广播里刚巧叫了桌号250。季晨笑了下，掌心在我肩上轻轻搭了一下。走吧，到我们了。我们刚巧是一个靠窗座位。点菜时，季晨特绅士地将菜单递给我，但我满脑子都是那条项链收不收的问题，哪有心思点菜，便将菜单又推了回去。季晨点菜时，我也没注意听，直到服务员拿着菜单离开，我把项链从包里掏出来，放在桌面上。这样吧，我把钱转给你。对面，季晨的眉悄然蹙了起来。我又接着说道，但我下个月要交房租，手里钱不太够，我分期转你吧。不知为何，听见分期二字，季晨眉梢微微挑了几分。这人思索几分，痛快地同意了。我松了一口气，我可不想让季晨觉着我是那种贪财又好色的女人，虽然好色其实是真的。上菜后，我有点惊讶，菜都是季晨点的，却意外地符合我的口味。而且季晨很绅士，吃饭前会替我烫好碗碟，吃饭时替我夹菜。我杯里的水喝完，他比服务员倒水都积极。我暗暗观察着，在心里不断给他加分。然而，我加分没用啊，季晨这朵落花似乎并无什么异象。饭后，季晨抢先结了账。我说有些吃撑了，他便陪我在商场外的广场散步。没走2步，便遇见了一个捧着花篮的小姑娘。哥哥，你女朋友这么漂亮，给她买朵花吧，祝你们的感情天长地久哦。我有点尴尬，这种学霸一般都性子直，估计会直接拒绝吧。可季晨没说买不买，却先俯下身去，双手撑在膝上，轻声问她：“小妹妹，你今年多大了？”“13岁了。”小姑娘脆生生地回答。季晨笑了，他揉揉对方的脑袋：“你有2维码吗？”在小姑娘掏出2维码卡片后，季晨问了价格，语气温和：“这些我都买了，很晚了，你早点回家吧。”小姑娘很高兴，收了钱。她将花小心翼翼地捧给了我，并在我身边轻声说道：“姐姐，大哥哥又帅又温柔，你真幸福。”说着，她笑着朝我们摆摆手，蹦蹦跳跳地离开了。我捧着一堆鲜花，低头扫了一眼，好看是好看，只是幸福的哪里是我？这家伙这么难搞，不知道轮不轮得到我幸福呢。周末，我正窝在床上睡懒觉时，忽然接到了季晨的电话。看见屏幕上闪烁的季晨2字，我瞬间没了睡意，蓦地坐起身。喂，对面似乎怔了下，打扰你睡觉了吧？没有没有，我连忙清了清嗓子，虚伪地说道。我不爱睡懒觉，刚晨跑回来，有点累而已。耳畔，季晨低笑了一声。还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你说。我也来北京了。我握着手机的指尖瞬间僵了几分，这老爷子忽然过来，
不会是来做恋爱监工的吧？那需要我去陪爷爷吃顿饭是吗？电话里，季晨叹了一声。我也要在这住一周。所以呢？我一头雾水。所以，可能要麻烦你也过来住一周了。季晨的声音压得很低，这话听起来竟莫名的暧昧。我愣了2秒，忽然想起来，当初在他家时，我见季晨特容易害羞。为了逗他，故意给季晨爷爷奶奶说我们俩住在一起，合租的那种。我真是嘴欠。当时想着，反正我们远在北京，也没多想，随口就说了。现在倒好，惹火上身了。于是我故作懊恼，实则暗喜地同意了季晨。季爷爷明天早上到，而我今天就要打包一些日常用品去季晨家。近水楼台先得月，我都进到一间房了，就不信还捞不到他这弯明月。起床，洗漱，早饭都没来得及吃，我便开始疯狂地往行李箱里塞东西。可爱又不失俏皮的睡裙，斩男香水，闻到就让他小鹿乱撞的那种。超好闻的洗发水、沐浴露，可爱一点的发箍。总之都是一些乱七八糟，我认为可以撩汉的小物件。听说我马上要去和男神同居一周，住在同小区的闺蜜小宁火速赶来，并塞给我一个小礼物，语重心长地拍拍我肩膀，姐妹，祝你成功。把礼物塞给我，这人又踩着拖鞋跑了。关上门，我低头看了一眼，脸色瞬间烧红。但是鬼使神差地，我还是把它装进了包包里。门铃声响起时，我刚好装完行李箱。门开，季晨站在门口。他今天穿了套浅色休闲装，左手拎着2个塑料袋。我扫了一眼，似乎是早餐。没吃早饭吧？季晨将袋子递给我，搬家不急，你先吃饭。我以为他会带些包子、豆浆、油条之类的，没想到里面是杂干汤和火烧。他怎么知道我爱吃这个？抬头看了他一眼，疑问不等出口，便听见季晨淡声道：“不知道你爱不爱吃，路过顺便买的。”爱吃。我轻声应着，那颗刚刚躁动了几分的心脏又趋于寂静。而实际上，连我自己都不知道，我刚刚在期待些什么。季晨把行李箱连同我一起带回了家。我发誓，我不是有意要看他家门锁密码的，只是他在输密码时忽然和我说话，我下意识地转头看了一眼，刚巧看见他输的后2位数字27。进门，入户地垫上摆放着2双拖鞋，一双稍大些的灰色，一双浅粉色。我心里一紧，家里有女士拖鞋，他不会和女生同居过吧？不过下一刻，季晨关上房门，低声道：“我业那人，老人精。为了瞒天过海，我专门买了女士拖鞋，还有厨房的粉色围裙之类的。”说着，他弯身将拖鞋拿来放在了我脚边。新的，放心。原来如此，我松了一口气，换鞋进门。季晨租的是一个2室，原本是和他同事合租的，但前些天季晨同事离职回老家了，他还没找到新室友。下午，我和季晨开始整理房间，毕竟要把一个独居男的房间伪造出有女人居住的氛围，还是有点麻烦的。晚上，季晨提议出去吃饭，被我拒绝了。我信心满满，撸起袖子说要给他做顿大餐。然后，因为操作不当，高压锅爆炸了。爆炸不严重，只不过高压锅盖被炸飞了，连带着一同被炸飞的，还有我那颗脆弱的小心脏。季晨第一时间跑进厨房将我护住，然后将我推出厨房，第一时间处理了现场，再回去客厅轻声安慰我。其实他当时说了什么我都没听进去，我只是盯着他一张一合的唇，暗暗地想，这世上怎么会有这么好看又温柔的人？老爷子还没来，我已经按耐不住，想要先假戏真做，把他孙子拿下了。我脆弱的小心灵，最后被季晨一盘色香味俱全的锅包肉拿下了。而且吃完饭，季晨还主动包揽了刷碗的任务。
我坐在沙发上思来想去，最后还是怂了。孤男寡女的，夜里相处也有点尴尬。所以在季晨刷碗时，我便找了个借口回房间了。有贼心没贼胆，说的大概便是我这种人吧。然而我进房间没多久，卧室的灯忽然灭了。很快，敲门声响起，是季晨的声音。忽然停电了，你自己在房间怕吗？本来我是不怕的，别说是窗外月光尚且明亮，即便是乡间漆黑的夜，我也敢独自出去走一圈。但是他一问，我立马就弱弱开口，我好害怕啊。说着，我飞奔下床，蓦地打开了卧室门，并在月光下精准无误地握住了他的手，语气软得要命，我最怕黑了。忽然被我握住手，季晨似乎怔了下，没事，我在。他回应着，也轻轻握住了我的手，然后拽着我去了客厅沙发。我陪你在这等一会吧，应该是临时停电，停不了多久。好，我软着嗓子应声，脑子里却都是闺蜜教给我的那些羞耻的撩汉技巧。季晨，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我装作不经意地问他，实际上心跳已如雷。季晨并未马上回应我，隔了几秒，我察觉到季晨似乎转过头来看我，然后我听见了他的轻笑声。我呀，应该是喜欢你这样的女孩子吧。夜已深，是谁的心跳声在夜色中渐渐清晰。我有点紧张，当年敢站在全校的讲台上嬉笑着念检讨的女孩子，此刻居然连一句回应都不敢说，心脏狂跳。为缓解紧张，我摸起沙发上扔着的包包，打开，摸出口香糖来，递给了季晨。吃个口香糖吧。其实我是故意转移话题，可季晨接过后，却久久没见他吃。我疑惑转头，却见他盯着掌心的口香糖出神。月光下，这人耳根似乎红了几分。不是吧，他纯到了吃块口香糖都会脸红的地步？我大为不解，然后探头去看，只一眼，我妈了！这哪是我新买的那盒炫迈，这分明是今早小宁塞给我的礼物。脸发烫，心发慌，我脑中一片空白，独独回荡着两个字：咋办？而我这人不光是嘴比脑子快，手也快，人还没反应过来，手上已经将那东西抢了回来，飞速塞回包里。我讪笑道：这是我闺蜜塞我包里的。末了，我又干巴巴地问了一句：你信吗？身旁，季晨的身子似乎也僵硬得厉害。隔了半晌，我才听见他的回应声，语调微微压低：你猜？我猜是不能信。气氛尴尬又旖旎，然而越是尴尬，膀胱越胀。我想上厕所，本想着正好借上厕所的时间缓解一下尴尬，然而当我提出后，季晨却坚持要陪我去。他在门口等我，我耐心解释：你放心，我这回不害怕了。但是我怕。季晨沉默半晌，低声说道。我愣了2秒，有点想笑。那我大概明白，为什么停电后，季晨会飞速出现在我房门口，并敲门问我害不害怕。不，需要人陪了。感情是他怕。没办法，我只能把这位小可怜扔在厕所门口，然后关门进去上厕所。为了避免尴尬，我全程打开了洗手池的水龙头，让哗啦啦的流水声掩盖住咻咻声。不过，我上完厕所，刚关掉水龙头，外面的灯便倏地一下亮了。而且，关掉水龙头的那一刻，四周寂静，我似乎听见了一个声音。细想想，似乎是推电闸的声音。我飞快地开门出去，似乎把季晨吓了一跳。这人一本正经地站在门边，见了我似乎还有些惊讶。来，电了。我点点头，看出来了。我还看出来季晨附近的电表箱盖子没盖。我这人向来注意细节，印象中白天来的时候，电表箱似乎是盖上的。当然，我也不敢保证。客厅的灯光明晃晃，照的那些暧昧无所遁藏。
我俩相看两害羞，只能各自道声晚安，回房间睡觉了。不过，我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我眼中怀疑刚刚的临时停电，根本就是季晨主动拉电闸自导自演的一场戏。目的吗？可能是为了和我加速发展。至于后来临时改变主意，我猜，可能是被我那个小盒子吓着了。这么想想，这位向来不食人间烟火的学霸，似乎还有点可爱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被一阵敲门声吵醒。门外，季晨声音温和：“起床吃饭了。”我不吃。我有气无力地用被子蒙住头，让我再睡一会。不知是不是错觉，我似乎隔着门缝听见了季晨的轻笑声，带了几分无可奈何的意味。我爷爷，隐约听见这3个字，我瞬间清醒过来，一把扯开被子。对了，季老爷子今天一早就到了。我连忙跳下床去，3两下叠了被子，便穿着睡衣出了卧室。老头子还有多久到？我洗漱一下，最后一个筷子还未出口，我便看见了坐在餐桌上，笑意吟吟的季老爷子。季老爷子端了一杯茶，悠哉地喝了一口。老头子都到了半小时了。我讪笑，这不正准备去接您呢。正聊着，季晨从厨房端着托盘出来，腰上还系着那件粉色围裙。去洗漱吧，早饭好了。语气温和自然，有那么一瞬间，我甚至真以为我们是一对情侣。季老爷子说自己吃过了，端着一杯茶水，悠哉地看着我和季晨吃饭。幸好我脸皮厚，被季老爷子这么盯着，也照样胃口大好的吃下了一大碗牛肉面。季晨不止长得好，厨艺也是一绝。饭后，我和季晨带老爷子出去逛了一天，晚上吃了顿烤鸭，然后打道回府。终于到了晚上安排住宿的时间了，2个房间，3个人，而且季晨那屋是个单人床，而我这边是双人床。本着女朋友的身份，我故作淡定地安排住宿。爷爷，你住季晨那房间吧，季晨睡我这边就好。话音落下，季晨立马转头看了过来。我绷着脸，尽量让自己显得平静些。等晚上共宿一床了，我再去解释说是为了剧情需要吗？结果这个建议被季老爷子一票否决了。老爷子不同意，还把季晨臭骂了一通，让他在结婚之前不许欺负我，然后把季晨的被褥扔在了沙发上，让他滚去睡沙发。对上季晨略显幽怨的目光，我心虚地撇开了头。这和我想象中完全不一样吗？晚上，计划被打乱，我在房间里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刚好当指针指向10时，我扔在床头的手机震动了一下，点开是季晨的消息。睡了吗？我心一动，想起季晨那双大长腿窝蜷在小沙发上的委屈样子，连忙秒回，还没，怎么了？季晨的消息回得很快，今晚月色不错，要不要来阳台聊天？心脏有着片刻的悸动，所以他终于要主动出击了吗？我连忙下床，整理了一下头发，又拿起包里的小化妆镜，简单画了个伪素颜妆，还小心机的在手腕抹了香水。一切 OK， 我开门出去。路过季晨房间时，我刻意放缓了脚步，生怕里面的季老爷子听见。阳台，季晨倚着扶栏，背对着我。不知是不是我最近废料思想太多，这背影，宽肩窄腰，身高腿长，我不由得咽了下口水。不能共宿一床，阳台一起吹吹风，赏赏月，似乎也挺浪漫。思及此，我快步走了过去。听见脚步声，季晨回身看我，目光在我身上扫了一眼，又陡然蹙眉。夜里风大，说着，他脱下身上外套，动作自然地罩在了我肩上。他的衣服很大，几乎将我裹个严实。透过睡衣的单薄材质，甚至还能感受到外套上它残存的温度，脸有些发烫。我抬头看天，季晨没骗我，今晚的月色果然很美，万里无云，星辰乍亮。
一弯明月遥挂天边，我看得竟有些出神。良久，我收回目光，却发现我在看月色，而季晨在看我。四目相对，我几乎可以确定，这人似乎是真的喜欢上我了。可我还没等到他的表白，客厅和阳台的灯忽然倏地一下灭了。但是我们俩站在阳台上，能够清晰看见隔壁邻居家依旧灯火通明。对视了一眼，我问他：“你交电费了吗？”季晨沉默了一下，昨天刚交过。我俩特默契地转身向客厅走去，果然，电闸被人推了。我默然无语，果然是爷孙俩，这手段都是一模一样的。为了不拆老爷子的台，我俩摸着黑，又默默地回到了阳台。对视一眼，忽然都笑了。我挑挑眉，悄声问他：“这个做法熟悉吗？”“季晨应了一声，我也果然懂我。我本以为以季晨这么执拗的性子，可能还要再拖一阵子，可月色下，他竟直接握住了我的手。苏扰，他低声叫我，声音温和好听。紧张的人竟换成了我。握着我的手，他开门见山：“你觉着我怎么样？”“挺好的。”我偏开目光，故意看向窗外，头顶却响起了他的轻笑声。作为男朋友来讲呢，也不错。这次季晨没有再笑。阳台一片寂静，我能听见小区外马路上来往车辆的声音，能听见风声，能听见彼此的心跳声。再然后，我听见了季晨的声音，他声调微微僵硬，低声叹道：“那就假戏真做吧。”而这次他没有等我回应，我脑中一片空白，然后下颌被轻轻抬起，他的吻落下的毫无预兆。季晨的吻声色而温柔，细细描摹，却又浅长折指。这次的四目相对，季晨眼含笑意，然后将我箍进怀里，头顶是他的叹味声：“苏扰，终于把你这位小祖宗拿下了。”我没时间计较他这个亲昵又让人心动的小祖宗称呼，因为被他箍进怀里的那一刻，我刚好看见客厅里一个偷窥的黑影一闪而过。好他个季老爷子！第二天早上，我从房间出去，便看见厨房里做早餐的季晨，以及沙发上神清气爽喝茶看报的季老爷子。老爷子明显心情很好，嘴里哼着不知名小调，难得的翘着二郎腿。见我出来，老爷子笑眯眯地道：“苏扰啊，在放假记得和季晨一起回去。你奶奶最近新学了2道菜，等着给你们做呢。”我暗暗挑眉，果然是偷看了的。昨天提起还说季晨奶奶呢，一夜过去都改口成我奶奶了。不过既然已经成功拿下了他孙子，我当然老老实实的应了。好的爷爷。季老爷子挑眉，上学的时候都没能听你叫我一声季老师，果然还是我这宝贝孙子更有用些。我心想，那是自然。您孙子这张俊脸往我面前一摆，我就被迷得神魂颠倒了，奶还能不乖？说话间，季晨已经将早餐端上了桌。快去洗漱。他将手搭在我肩上，语气温和。季晨的手似乎永远都是温热的，即便是隔着一层布料，仍旧能隐约感受到它的温度。好，我乖巧应声，然后飞奔进卫生间。吃早餐时，意料之中的，季老爷子聊起了从前，抿了一口热茶，老爷子叹道：“我教过那么多届学生，也就你这丫头让我印象最深刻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那时候叛逆期，性子乖张，行为跳脱，敢在那个规矩甚严的学校里做同学们不敢的事，而且偏偏我学习成绩还很好，同学们暗地里说我是天才，其实不是，我就是青春期故意装的。上课时候，我即便是在桌洞里织毛衣，耳朵也在听着课，而且小小年纪我就特别卷，在学校乖张跋扈，回了家我挑灯夜读，而我成绩最好的就是数学。
可能是的确在数学上有点天分，别人死磕不会的题，我琢磨一会就能轻而易举地解出来。所以季老爷子着实是对我又爱又恨，我又总是气他，天天和他对对，所以这老爷子可能对我印象格外的深刻。老爷子显然还记得我当年的豪言壮语，目光在我和季晨之间流转，摇头叹谓，还真让你个小丫头说着了，这么多年过去，居然真把我孙子给拐到手了。我吃的头也不抬，明明是您孙子套路多，把我骗到手了。季老爷子似乎挺骄傲，闻言哈哈大笑。老爷子订了当晚的车票，说自己过来逛一圈，要连夜赶回去吃老伴新学的拿手好菜了。什么嘛，我估计这老爷子分明是跑来给他孙子做助攻的。季老爷子走了，而我却在季晨家里住了下来。倒不是什么一恋爱就同居，主要是说来也巧，我正收拾东西准备搬回去时，接到了房东的电话。房东儿子要结婚，临时违约不租了，而我的房租也就剩下了半个月。房东直接将这个月的租金连同押金一同退给了我，并连番道歉，说他儿媳妇怀孕了，结婚迫在眉睫，实在不好意思。没办法，我只能搬进季晨家里，刚好他也不用找合租室友了，我们俩一人一间房，分摊房租。不过我还没享受几天和男友同住一间屋檐下的快乐，又来了点麻烦。我表姐就是那个不止一次的抢过我男人，身材妖娆的表姐要来北京，并且说的声情并茂，楚楚可怜，说自己初来北京无处落脚，想来和我一起住，被我无情的拒绝了。然而我妈那个热心肠，直接替我同意了。她哪里知道表姐过去背地里对我做的那些事，直接同意了，并在家族群里艾特了我姨妈，说我会照顾人，让表姐住我这里绝对没问题。我没忍心驳我妈的面子，默认了。其实她来和我住一间房，我无所谓，主要是我担心季晨，担心这位刚刚被我拿下的高岭之花会不会经不起诱惑，被表姐那杨柳小细腰给勾跑。果然，表姐到的第一天便换上了战袍，黑丝睡裙，还带开叉，看得我一阵无语。不过还好，季晨似乎并不吃这一套。这人吃饭时只做2件事，给我夹菜倒水。吃饭，自始至终眼皮子都不曾掀过一下。不过，饭后我上厕所时，似乎听见外面表姐要加季晨的微信。表姐是故意的，这人连嗓音都没压制半分，有心让我知道我男朋友会在我不在时加他微信。我心一紧，连忙跑去厕所门口偷听。让我失望的是，我似乎并没有听见季晨拒绝的声音。当晚我准备回房间睡觉时，却忽然被季晨拽去了他房间。门关，这人二话不说，先盖了个章，然后才满意的勾勾唇角，俯身看我。苏扰，你这个表姐居心不良。我忽然有点想笑，看来这位高岭之花也不算傻，起码还能看出来我表姐的勾引。我应了一声，仰着头看她，但是她很好看，身材也好。闻言，季晨好看的眉蹙紧了些。我不喜欢。这人言简意赅，庸脂俗粉。说着，他掏出手机。你刚刚上厕所，他要加我微信。她是你表姐，初次见面我不好拒绝，所以加了小号。我挑挑眉，你还有小号？季晨乖巧地递过手机，我扫了一眼，惊了，果然是小号，上面密密麻麻，全是各类女孩子。聊天框里清一色的小红点未读。什么情况？季晨拽着我坐在床边，老实解释。他这人过去一心学习，对于感情方面木讷而执拗，又不懂拒绝，所以每次遇见推不掉的加微信要求，他就用小号加上。据他所说，小号他除了家人，从来没登过。看着屏幕上那密密麻麻一片红，我忽然有了种前所未有的压力。原来季晨
远比我想象中还要优秀。表姐住在我家已经近1周了，对于她那些小心思，我和季晨心知肚明。季晨不理她，我也乐得看个笑话。某天晚上，公司临时加班，而季晨下班早，则在家里提前做好晚饭。说实话，我还真有点担心。加班时，我时不时的分心，总担心今晚我加班的这几个小时里，季晨这位细皮嫩肉的小和尚会被女妖精给吃干抹净。好不容易忙完工作，我拎起包匆匆离开。不过一出公司大门，便看见了季晨停在路边的车，车里开了空调，温度适中，还有季晨给我准备的奶茶和小甜品。饿了吧？他顺手接过我的包，动作自然。先吃点甜点，我做了你爱吃的猪肚鸡。我瞬间泪目，有人接，有美食，有男人，还是一个巨帅的男人。这种日子麻烦再让我过500年。一路上，我隐晦地询问了一下，我不在，我表姐有没有欺负他？季晨的反应却让我有些生疑。这人单手在下颌上摩挲了下，低声道：“你回去就知道了。”我回去就知道了。好不容易回了家，我匆忙换了拖鞋进门，在房间里转了一圈都没见到表姐，转头看向季晨，他则指了指卫生间。而这时我才发现，卫生间的门被季晨用钥匙反锁了。他家这门有点特殊，用钥匙在外面反锁的话，在厕所里面是打不开的。季晨把我表姐锁在了厕所里。季晨耸耸肩，径直进了厨房，而我打开卫生间的门，则看见表姐负起坐在马桶上，身上啥都没有。我扫了2眼，便看见表姐咬着牙道：“帮我拿睡衣进来。”谢谢。我忍着笑，第一次替她跑了腿，把睡衣扔给她，表姐飞快地换上，饭都没吃，就起身回了房间。饭桌上，我没忍住问季晨到底怎么回事。这人一边给我盛汤，一边淡声道：“我在厨房做饭，你表姐在卫生间洗澡，隔着墙喊我说她衣服淋湿了，又没拿浴巾，非让我给她拿浴巾送进去。我说不方便。然后呢？”我喝了一口汤，急迫地追问。而季晨转头看我，好看的脸上满是无辜，然后他说让我别偷看他。他要跑回房间，我咽了咽口水，可真有他的。然后我说不用那么麻烦，就给他反锁在厕所了。季晨说的云淡风轻，似乎在讲一件和自己全然无关的事情，我却听得无比的爽。报应啊，表姐估计也没想到，她屡试不爽的勾引技巧，在季晨这会碰一鼻子灰。我本以为这次之后，表姐会灰溜溜的离开，然而第2天一早，这人早早起床，化了个精致妆容，甚至还笑着和我们打招呼，仿佛昨天狼狈的被锁在厕所里几小时的人不是他一般。在我这住了半个月，还没找到工作，每天出去面试，回来不是吐槽这个工作累，就是吐槽那个工资给的少。幸好我早就和家里打过招呼，只给他3周瞬间，到时候不管他找不找得到工作，都必须给我搬走。眼看期限快到，而表姐在季晨那里吃了无数个闭门羹，我心情渐好，连带着看这位向来不和的表姐都没那么反感了。我和季晨感情牢固，日渐恩爱。表姐那些小心思，在我看来反倒像是跳梁小丑，上不得台面，只能私下里甜点笑料。然而我没想到，表姐会做得这么绝，在半夜直接爬上季晨的床。晚上，表姐去面试回来时，还带了一瓶酒。洋酒，我扫了一眼，没看清什么写的什么。她似乎心情很好，说找到工作了，公司包住宿，明天就能搬走了。我也松了一口气，这个女妖精总算是能搬走了。那晚，我第一次给了她点好脸色，甚至我们仨都喝了点酒。看得出来，表姐要搬走。季晨心情也不错，喝完酒，表姐主动去刷碗，
而我和季晨则是窝在沙发上聊了一会天，便各自洗漱回房了。饮了酒，外加心情不错，我躺在床上早早睡着了。夜里，我是被一阵嘈杂声吵醒的。醒来一看，身旁空荡荡，不见表姐身影，我心头一紧，连拖鞋都来不及穿，赤着脚跑了出去。季晨房间的门开着，灯火通明。我跑过去，发现季晨站在门口，而表姐则缩在他床上，用被子把自己裹得严实，头发凌乱地散在身前，狼狈极了。什么情况？我愣了半晌，才低声问道。季晨把手机递给我，点开，里面都是拍的表姐的照片。早就发现你表姐今天不对劲，我房间的门锁无缘无故坏了，没办法反锁，而晚上她又一个劲劝酒，意图简直太明显。季晨低头看我，所以我在这守株待兔了半夜，为你拍下来这宝贵一幕。见我愣神，他又详细的解释了一下。他今天一早就发现表姐不对劲，猜到了她的想法，所以故意拉上遮光度极强的窗帘，关了灯，扯把椅子坐在角落里等着。然后半夜，表姐摸黑进房间，爬上了她的床。再然后，季晨飞快地开灯，拍照，抓了个现行。我目瞪口呆地看着手机里那些照片，好家伙，电视剧都没他俩演的精彩。深吸一口气，我把手机还给季晨，然后走到床边，手一抬，被子被我掀起，表姐身上就穿了件黑色轻纱小睡裙，整个人全作一团。我扫了一眼，腿还挺白。行吧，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我扯她起来，二话不说扇了一巴掌。当年被她抢男朋友的时候，我还小，只知道生气伤心，没想到多年后倒是把这巴掌给还了回来。收拾东西，滚！被我扇了一耳光，表姐整个人都僵住，愣了很久，她猛地坐起来，想要还手，却被季晨拦了下来。这人蹙着眉，手一甩，直接把表姐甩下了床，并抬头看了一眼墙上挂钟，给你半小时，不搬走的话，我报警，算你私闯民宅。季晨横插一脚，估计是把表姐那些话都憋了回去。他愤愤地瞪了他一眼，半晌，跺跺脚，跑回我卧室收拾行李去了。我站在床边出神，就这么简单的解决了？我把疑惑说给季晨听，他低笑，大掌落在我头上揉啊揉。那你还想做什么？盯着季晨手机看了半晌，我笑了，把照片发给我。季晨很听话，照片立马发了过来。我挑了几张角度最好，表姐姿势最不堪的照片，直接转发到了家族群里，并艾特了表姐的父母。接下来，我关上季晨卧室房门，声泪俱下的在群里发着语音：姨妈，我好心让我表姐住过来，结果她趁我睡着，偷跑进我男朋友的房间，还故意爬上了他的床，我这是养了个白眼狼啊！接着，我情真意切地叙述了今晚的事情。深夜，家族群里炸开了锅。爱女心切的姨妈还反驳，说她女儿可能只是半夜上厕所迷糊进错的房间，让我别血口喷人。我正绞尽脑汁回怼时，季晨又给我发了一段视频。好家伙，整个一大合集，里面是表姐几次穿着小短裙或性感睡衣在季晨面前勾引，然后被他这朵高岭之花啪啪打脸的视频。在我震惊的目光中，季晨走去客厅，拆掉了他不知何时安上的隐藏式摄像头。他捏着摄像头，低笑，现在可以拆了。而直到这时，我才发现，我一直以来都低估这位智商超群的学霸了。什么男人分不清绿茶，只要爱你，他全都分得门清。表姐每天变着花样的勾引，季晨虽然次次都及时拒绝，但表姐每次都挑我不在的时候下手，她也怕自己到时解释不清，所以私下安了摄像头。我把视频转到群里，并抱着季晨亲了一口。这人绷着一张脸，唇角却微微扬起。再细看去，
耳根已然红了几分。那天晚上注定是个不眠夜，家族群里炸开了锅，长辈们痛批表姐，而我妈也开始在群里刷屏，哭诉她女儿受了委屈。最后的结果是，表姐一家被骂得退群，而我被我爸妈通知，让我这周末带季晨回老家。我爸还给我私发了微信，这是不是就是上错坟那个傻小子？我哭笑不得，是。我爸发了个得意的表情包，视频里我就觉着，这小伙像是我女婿。视频里明明只录上了一个季晨的背影，除了后脑勺就是屁股。在我家里的催促下，周六早上，季晨开车带我回家，车子后备箱已经塞满了，各式各样，都是季晨带的礼物。这人似乎有点紧张，出发前，我意外发现他捧着手机搜索。第一次见女朋友家长注意事项，莫名有点可爱。到我家时，刚好中午开饭，我爸拄着拐杖不方便，只能我妈穿上围裙进厨房，用尽毕生所学，硬是给季晨凑出来8菜1汤。就我妈那魔鬼手艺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季晨的表现很不错，一顿饭的功夫，已经成功征服了我爸妈，尤其是我爸。我爸爱酒，季晨便投其所好，带了几瓶好酒，还陪我爸喝了一顿。结果，这俩人都喝多了。我爸搂着他肩膀，两眼红红。老弟啊，我这姑娘从小就乖张跋扈，脾气也不好，以后就委屈你了。季晨则是喝得脸色涨红。那位不食人间烟火的高岭之花，此刻和我爸勾肩搭背，并醉眼朦胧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笑了。放心吧哥，我特别爱你女儿，我肯定会照顾好她。其实这话听得我挺感动的，排除他的称呼的话，这两人喝到位了，拉着手左一句哥，右一句老弟。我和我妈叹了一口气，索性让他俩继续发酒疯。我俩埋头吃饭，然而我咬了一口排骨，没熟，喝了一口汤，全是盐。本想扒个虾吃，然而手刚碰到虾，它动了，我扔了筷子，欲哭无泪。这饭没个吃。当晚，季晨被安排睡在我的房间，而我被安排在了客厅沙发。夜里睡不着，我偷跑回房间，想去看看季晨。刚一开门，便看见季晨坐在床边愣神。房间内没拉窗帘，月光明亮。你醒了？我连忙关上房门，走过去悄声问他。闻言，季晨转头看我，似乎是在找回他醉酒的记忆。微微蹙眉，季晨轻声问我：我喝醉以后没失态吧？我笑了，可能是我的笑而不语让他有点没信心。季晨明显有点慌了，他攥住我手腕，略一用力，我便被他拽进了怀里。快说，我喝醉以后没做什么出格的事吧？没有。真的？就是。拽着我爸哭诉说，大哥我真的好爱你女儿不算，给我妈说，嫂子你放心，你要多少彩礼我都要娶苏扰，然后又握着我的手说，明天我陪你去给大娘烧纸，感谢她让我再次遇见你。我强忍住笑，也就这些而已。季晨神色僵硬，我却乐不可支。这人也是个宝藏，醉的人都分不清了。背还排得挺明白，管我爸叫哥，还知道叫我妈嫂子，叫我奶奶为大娘。洋酒，季晨单手扶额，再也不喝酒了。为什么？我窝在他怀里，寻了个舒服的位置，仰头看他。我还挺喜欢的，挺可爱。季晨低头看我，那双眼染了醉意，在月色下格外勾人，情绪似乎有些不受控了。我双手抵在他胸口，忽然想到一件事。你当初写了一堆情书，暗恋的那个姑娘是谁？季晨怔了下，然后笑了。他低头用鼻尖与我蹭了蹭，低声叹谓：是你呀。我季晨握住我的手，掌心依旧温热。起初是我也整天在家里谈你，久而久之对你有些好奇，后来
我发现你身上似乎有着我截然不同的特质。我安静内敛，你乖张跳脱。你可以肆无忌惮地做我不敢做的所有事，敢站在全校的讲台上承接数千人的目光。再后来，你每次被我爷爷批评，就偷偷跑来给我做些小动作，比如给我轮胎撒个气，给我笔袋里放点小动物。我又觉着，原来也是个有点幼稚的小姑娘。季晨的手落在我肩上，将我箍紧了些。但是我性子内敛，不懂表达，再加上后来父母离婚，其实给了我不小的打击，自此以后便将自己隐藏得更深了些。而我总觉着，你那样耀眼的姑娘，不该和我这样的闷葫芦在一起，所以我从未争取过。大学里我默默学习，参加学生会，兼职挣钱，将自己忙得团团转。我明白，我对你而言只是一个当初认识但不熟悉的隔壁班同学，甚至连熟悉都算不上，我们没有联系方式。毕业即天涯，我甚至不知道你能不能记得我的名字。苏扰。他将我箍在怀里，呼吸时仍旧带着淡淡的酒味。其实我从没想过，兜兜转转我还能再遇见你。我听得震惊而感慨。其实我就是个挺普通的姑娘，长相清秀，但算不上什么大美女，身材偏瘦，不及表姐那种丰盈性感。我就只有上学时性子跳脱些，天不怕地不怕，脸皮也厚，爱笑爱闹，行事乖张跳脱。我从没想过会因为这些，我被另一个男孩子记住很多年。感慨之余，我盯着面前那张脸，忍不住咽了咽口水。如今我和季晨是男女朋友，而且此时此刻，他喝醉了。我有点心猿意马，抬手，指腹在他下颌轻轻摩挲了下。季晨瞬间噤声，他垂着眸看我，那双眼底，酒意与爱意相融，格外撩人。季晨，我软着嗓子喊他，而他低低应了一声。我拿起床尾扔着的包包，从里面掏出口香糖来。月光下，我看得仔细，这次真是炫迈。吃口香糖吗？季晨怔了一下，随即紧绷的身子松懈了几分。吃。他打开包装，拿出一颗塞给我。然而，我刚咬了一半，季晨便俯身吻了过来，剩下的一半口香糖便连同我余下的话音，被他一同截了糊。